这辆从中山开过来的奥迪 A8，行驶在高速路上时，前减震突然趴窝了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车主咨询的是 4S 店，4S 给出的方案是2条减震一起更换，总价格是23800。车主当场就受不了，好在看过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便直接开车过来。下面就看我们是如何修复回去的。视频创作不易，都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点个赞鼓励鼓励，给师傅前进的动力？已经没有多少人愿意干这又脏又累的活了。只需要一盏茶时间就能搞定，你们觉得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